哦，是蛮适合睡觉的，很有氛围感。Lazy Sunday mornings, hiding under covers. I don't mind staying in with you. Play your favorite movie, laying right beside me. I don't mind when it's just us two. That corner coffee shop we like to go. Late night walks with you to take me home. With you, I never feel alone.现在是晚上8:08，那我现在要开去 Whistler， 现在就是在测试我的车，看它引擎灯到底会不会又亮起来，然后又跟我说是第二缸熄火，我真的会崩溃。但我现在已经开超远了，开了100-200公里有了吧，就开去 Whistler 过夜，体验一下睡在车上的生活。但现在真的好热，超热的。希望等一下晚上睡觉的时候不要那么热。睡在车上，而且我今天学到一个新技能，就是自动踩油门，它叫 cruise， 我不知道中文要怎么讲，就是你可以设定时速，比如说你要80，那它就会一直帮你保持时速在80。这个在开高速公路的时候，然后你周边没什么车的时候，超好用的，真的很棒。我的遮光垫就是也可以拿来遮，反正就把里面挡好，然后让外面不要看到我里面有光。但是因为我的吸盘感觉是用的不够，这么大一片我只用2个，所以它吸不太足，我要再把它重新加一点吸盘。后面这边有2个小门，就是2个都有打开一点缝，所以这两片刚好有切比较大片，就应该有遮到光吧。我现在没有去外面看，所以我也不知道。我的小电风扇，虽然我不知道它可以运作多久，它有3段，现在是最小的。这是第2，再这个第3，这还蛮强，对我来说还蛮够用的啦。而且我现在只是吹1段，让它。就是风有流动而已，不然里面真的蛮闷的。然后它也还有灯光，会，这光不知道亮不亮哎。然后这个是人家直播在用的灯，呵呵，拿用刚好。但我其实也有买到一个小灯，把它关掉看看。哦，这蛮适合睡觉的哎。好有氛围感哦！闪一闪！然后我现在隔壁有一台露营车，他刚刚还在里面播音乐，然后现在又有音乐传过来，不知道这是哪一台露营车的。希望今天可以睡个好觉哦。拜拜。
这个小屋好贴心哦，可以在里面野餐，然后还不会晒到太阳，超棒。早上的 Visa 没有什么人，但跟之前 COVID 的时候空城的样子还是差很多，那时候是完全没有人，因为店家都没有开。那边有奥运的五星红，昨天超冷，只有14度，然后现在出大太阳，其实还蛮热，可以直接穿着短袖哦。穿外套还会有点热。有些人都会骑脚踏车来，他那边有免费脚踏车停放区，可以停到晚上10点。那个人真的太爱骑脚踏车，然后开车在高速公路的时候也会看到。在网络上看了一个那种大卡车爆胎，然后就直接失控，然后左边的车小车子直接被压扁消失。从此以后我就超害怕开在大卡车旁边。这里叫 Blueberry Trail， 蓝莓的路径，说不定等一下有机会可以吃到蓝莓吗？然后大家都把车停在路边，但它冬天的时候这边是不能停的，所以现在夏天，有点难，然后中间还有两个超难。有听到鸟叫声吗？超多鸟在叫了。刚刚我看到有人带那个椅子，就只带一个椅子，那种折叠椅，然后穿着夹脚拖鞋就来走这条路，所以好像他走一走没多远应该就有一个海滩，然后可以做做日光浴啊，就好像他有看到有人带泳衣，所以应该是可以游泳的。这边停还蛮多车子，所以应该会有很多人。去看看大家在干嘛。那个路超小条的，其实看不太到，就这么小，一个人可以过的空间而已。然后呢，这边这里可以再上去，应该就是比较难走的路，可是就可以一直走走走走走，一直爬。然后这边找到一个没有人的下水点，哈，我要去偷看别人在干嘛。我每次走这个都觉得很可怕，因为它会晃。水吗？你说它深，也是蛮深的啦，因为它是这样斜斜从这边这样下，就直接下去了。很绿耶，然后有人在滑单板，所以他们是去游泳也没错啊，没有潜下去。前面这条路会走到最后一个小码头，但那这条路真的很烂欸，这树都倒掉，然后栏挡在中间，我觉得我还是走原路回去好啦，拜拜。
后面有人游泳游回来了，超强啊！他们真的游到对岸去，太厉害了。然后后面的人有人在办 party， 超棒！今天气氛很好，希望我的车没事。我要回温哥华，加油！今天是周六，所以这个瀑布超多人，因为它很容易到，然后就在路，就是高速公路旁边，然后就直接有停车场。虽然停车场很少，但因为大家都是看一下就走，看一下就走，所以很容易等到位置。就在前面那边。高处也下去了，然后刚刚有看到彩虹，拜托拜托，让我运气变好一点，趁着隐形灯不要再亮了，我都没有红掉。这边有超多车可以去走的。但我今天真的没那个心情，大家转回温哥华了。